今天我们来到了文兰村。文兰村是秀林乡管辖区内最南端的一个村落。文兰村主要是由3个部落所组成的：文兰、米亚碗以及崇光社区。那今天我们来到了文兰部落阿当德木南。我叫刘希拉高了，那个德国，开金家族的，汉名是黄长兴，目前我已经82岁了。82岁了。那个土大呀，经常越过泰鲁阁大山和天台山，跑到波过，跑到天祥那边，杀我们德国的头，惹了我们了，所以我们一下子来一个气，6个家族，通通一起团结过来上来把这个土大呀不会超过500个人，全部杀光了。但那个时候德国已经到这边，那个时候日本还没来呀，那个应该是17世纪中叶以后了。就是1914年之前，我们就不敢到平地上来，都在那个山上，不嘎山这里要去那边或是东门那个山上，就是下面不行因为那个时候我们还有一个历史，就是我们在日本还没有来之前，我们已经差不多有5年的时间跟阿美族作战，争地盘。阿美族不让我们上来，我们也不让他上去，就开始在那边。大概1915年左右，通通下来了。民国30年一直到光复，就现在这个部落了。当然陆陆续续的迁移进去的有很多。所以文兰村就是有文兰跟米亚碗，还有崇光。对。好，所以你做文史调查有多久了？我通通都有。就是你从都有。什么时候开始做文史调查？我还当教官的时候就。在教官的时候。文史调查是怎么来的？因为我当教官是峡谷战斗营，还有泰鲁阁战斗营，是我创办的。那个创办了以后，当然不是只有1个了，还有几个我们这个曾经特战部队出身的。所以全台泰鲁阁族的部落总共有337个。对，我都有，包含了通通都有，非常完整的很。所以你主要就是去到访了很多旧部落，包含是现在的部落。10年的时间。调查10年。所以你会想要怎么善用这些资料？然后。所以我现在目前我是很想传出去了，可是现在没有这个舞台了。我主要是要传，把这个珍贵的山林智慧把它传下去，把我们这个拥有的这种非常完整的管理方式，把它整理起来，传授给全体族人，尤其是下一代的你们。你一定要知道，我们不是没有文化的，我们这个是我们的文化，舞台弄出来，平台弄出来，然后再开始扩散，这个靠你们了。接下来就跟着我们节目一起往前去，到吧！内洞就有。欢迎莅临。好，那我们今天来访问你哦。好啊。好，那我们里面。我是助理工作室做文兰村。我的族群是泰鲁阁族，因为我的专业就是服装师，因为我是服装设计师出身的。工作室的名称？工作室的名称就是助理工作室，因为这个是我的乳名。那你的产品类型主要有包包、
你的产品类型有哪一些？都有啊，像这种的都有。你看，这个都是我们织出来的。哦，从小的嘿，耳环，嘿，耳环呐，然后服装啊，衣服、背心啊，像这种都是我们自己织出来的。就是在你在从事织布的过程当中，已经有30多年的一个时间了。那你在这段时间里面，你对织布有什么样的想法，或是你的感想？这样？我的想法当然是要传承下一代的年轻人，就是因为生活的变迁嘛，现在时代又不一样了，时代又进步嘛，所以我们就是运用公部门的那个资源，还有我们协会的资源哈，尽量让年轻人去学习这个太鲁阁族的那个织布。像这个织布啊，对我们太鲁阁族人来说，我们有什么样的文化上的意义，或是传承的？当然了，我们像我们德鲁古一看到织布，就等于是我们的传承一样啊，就是等于我们的文化。他们很看得懂啦，德鲁古大概都看得懂。像外面的话，像那个艺术家才会看得懂，随便的人来一看，哦，这么贵啊！我说那你就不要买。这我们很辛苦的织呢。那像德鲁古他也不知道我们织布的意义，我们在创作当中，他也不知道我们的辛苦。好，刚刚我们介绍了文兰部落的文化工艺之外呢，现在呢，我们来到了安妮体民宿，来跟着我们节目一起走进去看看吧。现在是经营民宿和餐厅，那叫做安妮吉农庄民宿，那是属于复合型的一个农场，一个农庄，那也是采用自给自足的方式，所以你们等一下看到的、吃到的东西，几乎都是我自己养的，我自己种的。真的？这是可以饲养的吗？那主要就是因为我是在地人，那也知道说，其实这个部落现在的人力也非常的这个欠缺，都外流。嘿，那我会在这个地方来做这样的一个产业，也希望说把我们部落的年轻人留下来。所以你看到我们很多，就是即使是part-time的人力，我都尽量都是用部落里面的人。像这样的经营模式，对我们的文化传承是非常有帮助的。对呀，而且也可以让外面的人对，其实不是我们部落的人，就是汉人也好，像从幼儿园小朋友开始，他们就会懂得说去珍惜我们这样的文化，去传承出去。对。你看我的这个民宿就是一个家的格局，当初就是我爸爸妈妈在住的，那就是把它融入一些比较温馨的，然后因为这里是属于农村乡村，所以我是走的是温馨的乡村风，所以你看我的民宿里面的布置陈设，尽量都是就地取材。那这间以前我爸爸的书房，爸爸的书房，古董他的书桌啦，就这样就是用床垫来铺这样。后来因为要拆了哈，政府要收回去，他就把这个窗户送给我，那我就把它设计到这个阁楼来。所以这边就是你的原民风味餐厅。对，这个就是我的原民风味餐厅。对。那现在就是我们来到你的原民风味餐厅，那你可以简单的跟我们介绍一下你的这个特色的餐点。我的餐主要就是自给自足的一个方式所以大部分你看到的、吃到的都是我们自己养、自己种的那即使我没有这个养到、种到，也是我们部落里面的东西。就是尽量利用我们所谓食物的里程越短越好，是这个道理。老板真的是十项全能又经营民宿，又餐厅，又养殖，对，所以我们是复合型
的这个农庄啊，农庄，吃喝玩乐住宿在这里都可以，这个都是我们部落的，尽量都是用我们部落的食材。都是部落的食材，对对对，所以这个就是一定要预约的，对，要不然前置作业很长的一段时间就没有办法。对，所以一定要先告诉我，早点跟我讲，前一天最迟前一天。好的，那待会可以请那个老板，然后就带着我们一起用餐，然后我们再一起听听你的故事，好吗？那我们就开动了。OK 的，开动哦。